观光停摆，而海峡军情也相当紧绷。针对台海局势，侯友宜指出，下一任总统的最重要的责任就是要守护台湾的和平和安全。而蓝白河卡关进入了政党协商的阶段，侯友宜更呼吁柯文哲应该要拿出最大的诚意来谈合作。国人想去大陆观光，但禁团令至今没解除，竟传出22名台湾籍游客自行组团到新疆旅游，却发生了严重车祸，造成了一死一昏迷，还有2人骨折。而大陆国台办也证实，因为司机疲劳驾驶，再加上晚上视线不佳，撞上分隔道。是在当地应该先做出过的处理，遗体火化，就由家属送回来这样子。两岸团客旅游至今停摆，国人就亲友赴大陆旅游，只能风险自负，也阻碍观光业发展。旅行社业者相当。不满传出数千名工会成员30号将邀请侯友宜参与参会，就盼他当选后能解决两岸交流困境。是一个哀悼啊，就这样骗而已啊。今年甲去年，阿咧就差偌济天灾，客机八成战机走了，结果战机来，客机无来。眼看两岸情势紧绷，赖清德却喊义务役不用上第一线打仗，遭到行政院长陈建仁打脸。但侯友宜也举以巴战争、俄乌战争为例，要备战。也要力求和平，死伤这么惨重，而且很容易引起世界大战，我们必须让台海安定，台湾安全，人民才当安心。但蓝白不合，恐怕很难政党轮替。而根据美丽岛电子报最新萨卡度民调显示，柯文哲和侯友宜的民调差距只有0.5%，就算比全民调，柯文哲也未必有优势。眼看政党协商还没敲定期限，侯友宜再向柯文哲喊话，没时间再拖了。既然要合作，每一个人都要拿出最大的诚意，也期盼柯主席跟我们一起并肩面对蓝白合作。蓝营主张2024就是和平与战争的抉择，侯友宜28号晚上在高雄也会再度和韩国瑜、卢秀燕合体，汉子、兔子、燕子重现万人大造势，就盼能让蓝营支持者团结归队。记者杨奇耀、徐国豪 SNG 小组新北报道。